山西人都认不全的山西面食来了，失传已久的山西砍刀面，外地人无法接受的牛肉丸子面，筋道爽滑的大同勾刀面，无人不爱的运城大盘鸡，汤鲜料足的鱼刺桃花面，汤浓味厚的太原打卤面，鲜香重口的大营盘肥肠面，实惠顺口的介休担担面，面菜结合的晋中粘片子，香滑顺口的晋中剔尖面，凉爽可口的平遥碗托，健康养人的新州油面烤老老，鲜香顶饱的五台炒饼，面筋汤鲜的新州手擀面，汤浓味足的临汾炒刀削，香辣可口的香宁饸饹面，超级满足的红洞酥肉面，肉香味十足的曲沃饸饹面，不得不尝的吕梁登登面，香酥适口的新县金丝烙饼，猪油葱香结合的永济扯面，碳水炸弹的平陆油泼面，香香麻麻的藤椒鸡捞面，紧致鲜香的永济牛肉饺子，一口便沦陷的纪山麻辣烧饼，劲道顶饱的长治炒饼，酱香浓郁的五香黄酱面，精致小资的鹿城驴肉甩饼，口感丰富的朔州烫面饺子，清清爽爽的阴县凉粉，老少皆宜的阳泉闽煎，堪比豆汁的汾城油粉饭，响彻宇宙的晋城肉味方便面荷包蛋。别急，还有浸满汤汁的福山刀拨面，汤鲜面滑的菌汤剪刀面，经典老味的过油肉刀削面，舒舒坦坦的红烧肉拉面，丝丝入味的鸡蛋生炒面，嫩滑爽口的晋南小揪片，山西最爱的农村大席臊子面。山西面食数不清，山西美食道不完，山西欢迎您。